歉了，兄弟们，这局我来整活的，助我！咋了？这猛攻吗？你们要？不是你们要怎么打啊，兄弟们？我疯狂投毒了，没看到啊？哦，好好好，你要打架你说一声啊！我操，我害怕。你们先躲在复活点那边啊，我先毒一波，这样能铲铲。投毒是有什么说法吗？吐血。说是有什么套路吗，兄弟们？我知道扣血。需要帮忙吗，兄弟们？你们还是锁血啊，现在全是毒。哦。你别，我跟你这样子，别死了。你想死了，不是。我想问一杯，我要来问一杯。我能带脚步下去吗？这样子。不知道，反正我 DS 已经差不多了，看没什么。我操，你这个他妈的太毒了也！
这是带了多少毒气弹，兄弟？我操，哥们，我电脑都卡了。带了100多发。啊？你有这么多？有100多发，快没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一背包全用光了，先看看吧，把大家的残血，全凭残血，把它全部都洗地一遍，整个地图都被洗了一遍。没伤死人是吧？把它都洗了一遍，看一下哪里。哥们，电脑里有个小纸，你要拿吗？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干他，妈的屌毛图，包里还有一点雷啊，给注意一下他。他在屋顶了吧？那个人好像是吧？我死的地方里面还有一个人。哎呦我操！没打过他。啊？大残没打过啊？他没咳嗽，他不算大残。还咳嗽了？不可能，每个角落都有。完，我用这个雷我还特意研究了一下，不可能，被他自己打死。对，他没咳嗽，没咳嗽，没有声。然后包还有点雷，两滴雷。再跑其实也差不多。下一把我带那个然后。要不你们出来全部戴个防毒面具，我再用一把。我操，感觉好爽啊！怎么样？你觉得没啥毛病？行，都出来见。哎呦我操！没打死他，差一点点就死了。准备啊！我再去开一波雷，都戴防毒面具啊！说实话，这模感觉挺好玩的。你们负责输出，我负责实力。OK。这样啊，记得都戴防毒面具。OK，我带个最好防毒面具。没有的话，我给你个最贵。他的防毒面具不会消耗吧？防毒面具能防多久啊？加一个好就在那个大木防毒面具就行，对吧？对，我加你个好友，你看加我是没可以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，兄弟，好玩。给你个高级防毒面具。我有，你不用给我，我有钱买，我钱老多了。我这把我带锅里，带100天，上天才90多。毒啊，你花多少钱啊？这个毒啊？对，我也带。不是，你带什么人带这么多？带嘛啊？爆包啊！宝宝？对啊，套啊，疯狂套，你多套，带个大一点的套进去。我想整把什么枪？整把MP5，要不然修脚。
不对啊，你套包里你怎么拿出来这个烟雾弹呀？套就对。啊？就是你套包里你怎么拿出来烟雾弹了呢？这个？你说兄弟，我好了马上。我还没好。然后，哎，休息不太行，慢慢回去。啊？什么？说买毒气弹要买很久，要什么玩意儿？毒气弹要买很久。啊，要很久是吗？你等一下。好好。
说好了，这没定序，兄弟。哎，我去试下枪，哥们儿，一会儿你邀请我一下。邀请大哥这样啊。邀请，来了，老弟儿。来，我换啊，咋了？什么？谁是房主？啊，他是房主。等我一下，我换个枪，那个枪不太好用。没事，你再出去一下，再邀请你。